大家好，我是小明。咱们这个车已经买来到现在已经差不多10天了啊。这个车子我开了1200公里，从广西到湖北啊，开了1200公里。然后之前异响的问题，昨天去检查了，检查它那个1档、挂2档有异响啊。我们昨天也试了它那个新车，然后试了他们那个服务车是 1.5T 的啊，没有这个异响。然后他们那个新车1.5的跟我这个一样的，就是也有异响。但他那个5档没有异响啊，我这个车子5档有异响。然后他昨天把我那个车子升起来之后，就是那个后轮胎嘛，只有一个轮胎转，我在车里面坐着，然后我挂了5档，就是踩油门把那个发动机踩到2500转，然后我后面只有一个轮胎在转啊，就是这个主驾驶后面这个轮胎在转，就这一个轮胎猛转啊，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副驾驶那边的话，它完全都不动的啊。一点动静都没有。然后我今天又给那个我的销售说了啊，销售可能联系那个厂家了，厂家今天打电话给我们这边的 4S 店，让我把车子开去再检查一下。就是他们现在也不能判断是什么毛病啊，然后他们又说让我明天开过去，然后再试一下。昨天也试了很久了啊，没有看出什么毛病来。然后我发现这后面有哪里响啊？后面这里，我以为就是这个门后门这尾门没有关紧哦，导致的响，但是应该不是，它就是这下面不知道哪个位置咚咚咚的响，响的有点严重啊。反正这个车子挂了，现在都是异响挺多的。之前有很多人都关注这款车啊，我买这个车也是怎么说呢，就是相信50嘛，一直都相信50，因为我之前也有一台啊，开了4年了差不多。一点毛病都没有啊，一颗螺丝都没动过，什么异响都没有。这个车子新车我就开出来它有异响，然后开去检查也检查不出来这个所以然啊。有朋友如果要买这个车的话，这个是50宏光的，宏光 Plus 啊，我这个是自吸的，可能因为我在论坛上面看到有人就是说这个车子高配要好一点啊，高配的话它带黑的那种，就是没有异响，就是自然吸气的有，跟我这个现象一模一样的。他们有几个都是换了那个后轴承还是什么东西来着，好像是叫后轴承吧，换了之后就好了。然后昨天我开去，他们说后轴承没有问题，就是说检查不出什么毛病，但是异响依然有，现在就是这种状态啊。明天的话我要再开去检查一下，他们检查也是把我的车子开出去，就是一个人坐在主驾驶，一个人坐在副驾驶，然后一个人开，另外一个人听那种异响，然后2个人在那车里面研究一番。反正就是这个毛病的话，可能是我感觉是解决不了了啊，异响太严重了。除非这个变速箱或者是后轴承彻底坏了，车子不能动了，直接去换还可以。但是现在的话，它要坏又没坏，就是这样子有异响。现在解决不了的话，以后可能会很麻烦啊。因为我要出去旅行的话，要开到西藏去，都是跑长途的，万一到西藏坏了就很麻烦了。现在给大家一个忠告，买这个车子一定要去试一下。然后尽量买高配的吧，不要买不要买我这个自吸的，要考虑清楚哦。而且我感觉这个现在的50啊，没有之前那个50好开了。老50它是5个档位的啊，现在6个档位。有很多人说这个6档的跟那个变速箱齿轮不匹配啊，可能是真的有点不匹配。我感觉这个挂档的话，老是跟以前不一样，它就是有异响。我自己的话开过，我自己有一台50，然后我也开过别人的50啊。就是没有这种毛病，就我这个车子，这个是新的，我开的其他的50都是5个档啊，就这一台是6个档的。希望我向厂家反映那些情况啊，售后都给我能解决掉，不然的话，我真的是对50太失望了啊！相信他这么多年了，已经买了2台了。再就是要买这款车的人，给你们提个醒啊，买车需要谨慎哦。如果你要买的话，尽量买国5的吧，国5的可能要好一点。这是我个人建议啊，我现在开的这款车是不怎么理想的。也有人说我可能是运气问题啊，但是我逛了论坛里面，就是这款车的论坛啊，宏光 Plus 论坛里面，很多人都说有我这个通病啊，异响、挂档异响，还有那个变速箱的异响都有啊。现在是1221公里啊，我除了高速上面开的话就没有怎么开啊。这个车子内饰非常简单啊，操控性的话也一般，说实话，因为这个车子太大了，动力不是很足啊。99马力的，99匹马力的啊，动力不是很足。我的 S1还有112马力的，比这个马力还要大一点。这个车子有1.4吨，
所以说这个操控性不是很强，就是勉强一般用吧。可能是要买代替的好一点啊。这些内饰啊这些东西我都不说它了，配置这些东西啥都没有，连个安全气囊都没有，主驾驶也没有啊。后面车窗还用手摇的，这个大家都是知道的啊。我一看到它就是空间大，然后相信它的品牌，相信它的质量。谁知道现在开起来的话，体验一般哦。总共的体验就这么多啊，现在1000多公里。那个厂家的客服跟我说，这个车子的磨合期是在2000公里到3000公里啊。咱们明天去检查一下，看一下能不能检查出来啊。检查不出来的话，咱们就开个3000公里，再看他怎么说。如果异响没有消失的话，我还去找他的。这个问题一定给我解决啊！毕竟是咱们买的新车子，虽然这个车子对于豪车来说真的是不怎么值钱，但是6、7万块钱的话，对于我来说还是挺重要的啊。我也是花了钱买的，凭什么我买的车子就有毛病，对不对？明天的话，我会再去修一下，再去看一下啊，检查一下，明天再给大家一个答复啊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视频到这里了，喜欢我的朋友点个赞，关注一下，谢谢啊。